这个降下来，但是这个是在这一头。你如果去查商周的图案，你就会发现它是一个什么符号？它是一个像器具一样的，这一个东西像一个工具，把它放在一个工具盒里面。所以有另外一个字“户”，就是我们写这样，然后呢，一个这个“户”，在甲骨文里面写是一个这样，然后一个手，就是手拿的工具做事情。我在这边没有把它标出来，但是我这样讲，各位会知道。那么在《说文解字》里面解释那个“户”这个字叫做“小吉”，也就是一个人拿了一个手去做事情。OK， 所以那个是工具。因此，这个字“王”不是没有的意思，是不做。我本来在做，停下来了，不做了，是不作为的意思。这样一来，你知道这个意思以后，是以圣人不作为。无为，后来的解释变成无为，他是不作为，不作为，所以他不会制造出败事。你说啊，跟无为，跟那个没有那个有什么关系？各位，我们回头来看，如果以一般的人来看，就是这个无为。对啊，圣人不做事啊，所以用的是这个无。这个无是什么意思？这个无，在这边呢。对不起，我记得我有一个无字的解释。在前面。哦，在这边。哎呀，我刚才按太多了。无的解释，在《说文解字》的时候叫做什么？种草还无，无是无，无的解释本来是风。奇怪了，我们说无不是没有吗？为什么变成风？意思完全相反。所以在那个时代的无字，其实本意是什么？如果你看书的话，你看那个字的写法，它像一个竹做的围篱，里面有两棵树，就是这个竹做的围篱里面，它不是四点，是两个木。所以叫做什么？种草还芜，就是你现在就可以知道了。这一个本来有人居住的地方，现在长满了草，所以种草还芜，所以叫做芜是什么？没有人居住了，是没有东西的意思。这意思就来了，芜就是没有，王是不做，他能做啊，他可以做，但是他不做，这意思就远。为什么意思演了呢？你们再看回来。啊，我们刚刚讲王，那这个无呢，是他们认为到了汉代，我们刚刚讲这个，汉代的一开始是讲的是道家跟法家的结合体，他说虚无之道，上通元气寂寞。就知道它受到什么影响，受到修炼的影响。它受到修炼的影响，所以在他们认为说，老子讲的就是修道嘛，所有的无都应该是跟修炼有关的，而改成这个字了。那个帛书用的无，通通都是这个，叫做一体化。可是你如果去看竹简，对不起，它不同的地方用不同的字，那当然有意思嘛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我们就知道，圣人他是有道理的，他是在不同的事情上面，他选择要作为或不作为。可是，在一般的人来看，当圣人不作为，他以为他是不做事了，他没有做事了，所以没有做事，所以没有败嘛，不去执着一个东西，所以就不会有失败，我就没有失。没有失去嘛，没有失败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没有败。那圣人都不做，所以圣人也不会成，也不会败。那一般的人会做事情，你做到最后，你的性质就是怎么样？做到最后偷懒了，不做了就失败了。你
其实他要对比的是什么？是没有恒心嘛。多数的人是没有恒心的，你做了很多事情，做到最后，最后一秒放弃了，或因为困难重重到最后放弃了，这就是一般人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在这个上面呢，下面这个地方讲的就是一般人来看圣人是这样，但是不要忘了，临世之际圣终如此时无败。圣人为什么会不败？因为他在一开始事情一开始的时候就非常仔细的规划，所以他不败。跟圣人不一样，常人跟圣人不同。常人是做半天不知道一开始是什么，圣人是一开始我就规划好什么该做什么不该做，所以你会看到他好像很轻松，没有在做事。对不起，这里面讲的就是圣人做事情举重若轻，你常常看他好像没有在做事，意思是这个，所以才会有这一句圣终如始，临世之际，所以他不会败。圣人之所以不败是因为这样，而不是因为他无为。写了这个就是在看一般人，所以你就会看圣人教不教，这下一个字就是这个不。无本身就有不同的概念，不有更多奇奇怪怪的概念。我应该有写不，所以你们就看到令人迷惑的不，在竹简里面的不有这么多不同的写法。我刚刚就指作为东宫之师，应该是全国最优秀的老师了吧？你们真的以为他在写的时候，这样写这六个字，他什么时候他心情好点一点，心情不好撇一下？他今天吃了糖，所以直接写，也不用点了，是这样子的吗？但是我们所有的，包括现在的学者，所有的汉语论，他这些都是不。各位，我刚刚不是讲吗？《管子》书里面有一个，我刚刚讲那个“地”字，各位看，像这个，这两个撇写长了以后，这个字在甲骨文里面就叫做“地”，上天之字，这个字叫“地”，而写长了以后。但是这个字，各位还记得我们在上，我们在讲恒仙的时候提过，知一的时候我们提过，我们在讲知一的时候，我们讲以事明后则民情不退，我那个有很多同样的地方，郭店用的不就是这个字，可是，在上博竹简里面用的是这个字，可见得在写上博的那个作者，他很清楚大家是搞不清楚这个，他把它写成这样，对不对？我们在上博的时候，上博竹简之一，我们提过，它也是一堆的不，但是它的不就是这个不。他的不就是这个不，但是在这个郭店解用这个字的时候，他用的是这个字，但是他还有另外一个字是没有这个，他是直接撇一撇。我们当时是怎么解释？为什么要做这种区分？你们就可以看到，这个是一个什么？各位还看的，我还能记得吗？这个是一个心，本来那个心是什么？是这样的，然后下面一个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一个什么？是密，密字。密字在古时候的意思是什么？就是这一块桌巾。这个桌巾你下面藏什么？你看不到吗？看不到，就是一个护藏在下面的东西。所以这个意思是什么呢？是
治理事务背后的支撑的心态，这个是一个什么讲，就是我要治理这件事，我要这样子治，对对对，你要把它当作治，就是用一定的方法治理一定的事物，就是这个字。所以我们可以说，这个布置其实不是布，是一种治。OK， 这样一来，你看到那些布，你就可以开始了解。我们再回到刚刚那里，教不教就是这个。这个是什么呢？所以我就说，这个很可能是一个有，下面是一一点，一一点，我曾经有解释过这个字。你们知道这个宫，各位都知道这个宫，在甲骨文里面，宫中间画一点叫做什么？任，任用的任。五十二的宫是什么？就是无私啊。以前的人认为一个人很聪明，能够做出你想不到的事物，比如说做一个轮子，哎呦，你怎么会做出一个轮子会跑啊？这个是无私啊。所以这个无私做了很多轮子以后，哎，国王，哎，这个轮子可以拿来做车，很好用啊，把它聘到宫廷里面来专门做轮子，就在这个宫下面画一个圈，就是这个。所以宫是什么？各种制作事物的标准。因此我们在上书里面有百宫，各种事物的这些脑袋瓜特别好的叫做百宫。百宫，民间所有的百宫，对老百姓有帮助有用的，这个王或者是诸侯请到宫中来就是任。所以这个任字，这个认知，因为在经文里面，这个认知这一点常常会不见，所以就把它改了，写成横的，写成横的又变王嘛，所以就把它改成撇。所以我们现在用的认，是因为修饰那个点的关系。所以你知道这个就是什么？你如果知道这个文字的变革，你就知道这个叫做什么？有一，我刚刚一开始的时候。叫做有义，对，圣人教，圣人才会教百姓嘛，所以教不教，不是不教，教什么？怎么样子让你实义，做事情能够专一，就给一般人民解释。所以他没有上面那一撇，是教老百姓，上面那一撇的是上，在人世间就是上位的。在宇宙当中就是天，所以我们以前的天是在人上面有一个四方形或一撇，所以那个上是指上面分层中间的上面。所以教不教，对不起，不是不，是教天道。你是人，你没有办法知道天道，那怎么办呢？叫你专心致意，专心致意是修道的第一步。一般人都一样，所有的人，圣人也罢，一般的老百姓也罢，所有人都能修，需要的是什么？专心致意。所以叫做有一，就是这个字。所以你看到这边是讲圣人自己做事情，他是用王，他教，所以用有一。因此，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地方。学不学，圣人在一般人来看是这样，那学不学，这个布置是这个布，他跑到这边去了。圣人学什么？圣人要学，不是一般人要学，所以圣人之学要负众之所过，圣人要学的是这个，所以他的布，你可以看到学什么？一般人做不到的有一，
这个地方它变成一个动词，圣人要学怎么教一般的人去持一。如果自己圣人做得到，他才做得到你不众之所过，怎么样让老百姓知道我应该怎么做，因此老百姓或一般人才不会放过。你从这两个句子提到，上面是讲圣人教，这个两个圣人学，你就知道为什么要用不同的字。但是汉语后所有的字都是一个，抹掉都用一个字，完了，经纬的思想统统不见。所以我刚刚不是讲了上天之意，为什么要在上个世纪的90年代老子要重新出土，老子死不瞑目爬出来，所以我刚刚讲这个我们刚刚已经讲过了。讲到第三个字道，这个老子有两个道，第一个是写成这个样子，一个写成这个样子。这个是汉代的时候隶书的道写成这样，那么我们现在楷书是写成这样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可以看到汉以后的道不是这个就是后来的这一个，但是同一本老子竹简里面它是两个道。为什么需要两个道？因为我们还要简写，现在有很多学者简化，这我不相信他们的说法。老子的道呢是天人有别，我们可以看到在说文解字里面它是收罗了最多中国的字，在古代。这个就是刚刚讲那个道，这个道呢后面还有一个错字边，所以它还没有在有那个错字边之前，知道这个字，这个头，这个字念作头，是古文头也，所以像头上面有华，所以就叫华。 OK， 那古时候它的意思是说古时候的头是这样写的啦，现在的头呢上面把头发也画出来了，以前不画头发，现在我们画头发，这意思就是这样。然后怎么去解释叶呢？因为这两个字是有相关性的，是叶，是头也。从这个你看是不是头？所以它的意思就是说这个字啊也是头，那是古时候的头啊、但是这个叶是从头从而，这个字就是人，就是在甲骨文里面画的这样子一个，所以叶字。上面是头，下面是人身，所以呢，古文稽首如此。你看以前写稽首，它上面是写这样，所以头者稽首字也，就是这个头啦，就是头。所以他说这个字也是头。好了，搞了半天，原来有三个头，大头鬼了。到汉代的时候，已经不知道古人讲头是什么意思了。汉代的时候，所以一个结论很简单：首页，它的含义他们是不懂的，那更不要讲现代。可是我们呢，非常运气很好。上个世纪初的时候，甲骨文出来了，我常常想这件事情，就是祖先的意思啊。你们这些后辈子孙被人家打得零零落落，现在他要出来救这些子孙啊。开始让你们知道什么才是真正的道。甲骨文挖出来了以后，我们可以用甲骨文来比对这些词。你可以看，首字的变迁跟叶字的变迁，在甲骨文，我们可以叨叨叨几万片。什么叫头？头就是这样，我告诉你，一个实体的头。在甲骨文就是画一个头。而且不是只有人头，各种奇奇怪怪的头，各种动物，各种乱七八糟的头，只要是动物的头，统统可以。所以这是甲骨文。到了金文，我们就可以看到金文的时候，就从周代
开从商代开始进入周代，周代就已经有青铜器，但是以前呢，青铜器上的字很少，到了周代字就很多了，所以主体我们讲金文，其实指的是周代的文字。你就会看到这个头字强调的是什么？眼睛，是不是？所以孔子说：“人焉受之哉？观其眸子。”所以一个人最重要的是什么？眼睛嘛。所以你看到那时候的文字写个头，头画，最主要的就是可以眼睛。但是也有经文的头已经是写成这样，你看不出他在写什么。他不是强调眼睛，他到底是要强调什么？我们现在来先看叶，这叶字什么是叶字？各位看，这像一只鸟，这像不知道是什么，这也不知道是什么。可是下面画的就是一个人，所以这两个在甲骨文，显然手跟叶代表的意思是。这是很简单的头，这个头变了个样子，这个人在这边，头在那边，怎么解释？如果从文句上来看，我们可以发现，这其实就是一个通灵的动物。有的民族认为，像商代也是这样，我的祖先是鸟神，所以我祭拜的时候，在幻境当中，鸟的祖先就会出来。所以你们看那个江。姜的神，他们认为他们的神是什么？是羊，所以那个姜上面那个是不是一个羊？羊下面画一个人，所以他们的人全部都是用羊变出来的。所以甲骨文的这个代表是什么呢？是一个人在通神状态下，他脑袋瓜里面出现的东西。这个是叶，所以这个叶不是只有头，这个叶是。在幻境中得到的这一个字，到了经文，到目前为止看到的是这种情况，这个跟这个字是很像。可是我现在还在收集证据，它不是很单纯的从这个变成这个，因为这个下面这个固然是这个人，你看不出这一个怎么从这边过来。你也看不出这一个是怎么从这边过来，对不对？它中间有一个落差，从这边到这边有个落差。在用字上，你可以看到它像它的意思。其实我告诉你，我们曾经讲过一个字，字，自我的字，各位记得吗？那个字在甲骨文里面是画一个鼻子，上面有三条杠，三条杠就是。这是一个字的变种，这个就是字，你可以看它完全是一个像一个字变过来。字怎么来的？在甲骨祭祖的古文里面常常讲字上讲，那些都是祖先的，他的文章是上甲要求这个上甲死了怎么要求，当然是人通神嘛，人通灵了。那个巫师说：“哦，阿林那林周公公被顶上架了。”这是什么？这个在全世界有一种研究，这种全世界就叫做什么？叫做有一种宗教叫做……讲一下就讲一下，它是一个普遍现象，就是拜万物之神。所以我们的当地我们的鸡童是属于这种系列，这种不要以为只有我们有鸡童，全世界到处都有鸡童，这个在宗教学里面研究了很多。那这个鸡童就是什么？他们认为是 有神灵进来。 OK， 那你如果修道，我个人的经验，你如果平心静气，心念专一，我告诉你，你的气从哪里来？从鼻子，就从你的鼻子，从鼻子的这边
或鼻子的两侧，或者是嘴巴的两侧，从这里开始是气动的第一步。这是我个人的经验，所以我认为你要修道能够进入状况，他们是用鼻子来表示气动。所以今天我们没时间讲，我稍微讲一下。我觉得我没有把资料放掉。我们华夏的夏字怎么写，就是非常像这个，就是一个大禹，各位都知道，大禹被拜就是无私。所以过去的人认为有华夏，我们是华夏之人。华是什么？花，就是很漂亮的花。夏是什么？夏的解释叫做德。为什么叫德？因为通上天，知道上天的旨意。所以中国是通天的民族啊。我们本来是要讲究能够通天的。所以这个字从这个地方跳到这个地方，它应该是跟气动是有关系。所以甲骨文里面手代表石头，叶是代表临界交通的舞者，能够进一步延伸的能够通达万物的生命。所以我们在尚书里面就是人我万物一体，它是有道理，它怎么来？所以综合来看，经文的叶子表达能知天命的人就是有德。到了汉代，对不起，没有人相信。为什么？您可以看到，从为什么后来到了汉代，从商代到汉代，足足走了1000多年，本来是无数。无者治国的天下，一直到最后都是人治。为什么？无越来越民间化，无越来越被不信任，无越来越不能通灵。最简单的原因是什么？通灵的方法丢掉了，所以人越来越不相信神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到最后就是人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结论，就是汉代的时候不仅是守业本意不分，反映的就是是非修道。所以道家就开始没落，就是我刚刚讲到今天，如果不是有那些因缘书存在，基本上道已经没有了。在我们的社会，不是佛就是科学就是哲学，更多的是人的欲望。我们现在要求的是满足一切人民的欲望，对不对？然后就告诉你满足你的欲望，外国人来教我们就是 follow the nature，跟着你的心走，你想要什么就做。其实中国通神的能力丢掉，神咒就有了。用经本41章来看，这里面又不 没有太多的字，所以你看，上士闻道，勤而行之；中士闻道，若存若亡；下士闻道，大笑之。说的是什么？在一般的，因为士就是管理阶层，在一般的管理阶层里面，对不起，食物最重要，通神啊！那个通我都不知道你在通什么。所以在老子时代，通神的方法已经不知道到哪里去了。所以在汉代的时候，道治。是所行道也，从错字边，错行就是一个行，这本来是表示道路，下面是一个之，代表脚走路的意思，有错字，从头从错，一达未到，就是哎，
你一下子可以到，这个叫做到，你能够很顺利的到达，从这儿到那儿，这个叫做到。所以一般走入人生所行的叫做道。从这个说文解字的意思你就知道，说文解字在看，管你老子不老子，反正看到道就是人该做的事嘛，就是人，哪有神，没有神嘛。但是竹简老子跑出来了以后，我们就发现道，你看30 OK，他什么时候用这个道呢？以道佐人主者，不以兵强天下。他用这个道，各位就可以看到，这个是一个，各位都知道，这个是刑。找时间的时候，这个刑的两侧都画出来，后来是只画一边，简化。这个就是人的意思。所以人行道，所以以道佐人，人该做的，你这个人去辅佐你的老板，不以兵强天下，后面我们不解释。然后呢，什么时候用这个道呢？用这个叫做有道德，会通神的道。道恒无为也，侯王以能守之，而万物将自化。看到没有？道恒不作为，这个道谈的就是形而上的道。所以形而上的道用的是这一个，人世间用的道是这个，这叫天理。所以老子原来的书里面，道的层次是有分，不是我们现在看到的。那这一个道字，在甲骨文中早就有。甲骨文出来了以后呢，刚开始没有人知道这个字叫做道。有一位先生，这个郭敬明教授呢，在他有一篇文章叫做《商周文之道的本义》，他就提到，他说严一平先生呢，充分的阐明甲骨文中的这个字就是道的本质，而且它的本意确实是道。那这个字是道，就是带领人做事，或自己去做事。如果古时中不做道，这样才可以将各种古时的内容讲得清楚。所以你一个字不是用猜的，你是要用很多条件去比对。所以它是用古时，用其他认识的字去看，哎，这个字到底是什么意思？所以这个严一平先生呢，他已经说这个字其实就是道。但是就像我们刚刚讲那个字，中国的字最早一个字是有多义的，有时候做动词，有时候做名词，有时候做别的用途。所以这个字既是道又是道。所以严一平先生提出这解读的时候呢，竹简还没有出土，现在竹简文献证明了严一平的洞见，这个道即是道。所以这说明什么？老子是有两个道，老子不是只有一个道。我们经常讲老子道，对不起，老子可把它分得很清楚。那么这里面呢，他继续说，那个字在经文里面也找得到，但是在经文跟甲骨文里面还有一个字跟这个道很像，就是呢，这个道是这样写，还有一个这样的。这两个字，有的人说这个是眼呐、有的人说这个是什么，有很多不同的说法。可是我们这一位郭敬明教授呢，他说从所有的卜辞来看，这两个字用的位置都是一样的，所以他就用了现在通行解释法，说这是一个字的两个不同的写法。我不相信。古时候的人把文字看得多重，你们还记得吗？以前我们认为发明文字的人是什么？得到上天的旨意啊！在这么早的古代，用字又用得那么节俭的时代，一个字每一个字都有它的神性存在，怎么可能会是不同的写法？
尊母亲。我在小时候，我的祖母，这个传统传很久。我的祖母有一天，看我拿报纸要去报东西，拿棍子打我。他说什么？还空书机呢？那上面都是孔子的字哎，你怎么可以拿这个字去包那些脏东西啊？我的祖母没有念过书，所以你就知道在中国的民间对字是多重视。在我小的时候还是这样，就我才不相信他们说的这两个字是同一个字。我们可以找到迹象，找到水，找到线索。那三点有三点的，我们把说文解字有三点的字都把它尽量挑出来。我今天是写的这几个比较差异大的。你看盆，这古生也，这是一个古。这三下怎么解释？有的人说这个是表示声音嘛，嘣嘣嘣往上爬。但是声音要往上爬，不拍它怎么会有声音？不敲它怎么会有声音？所以它解释成声音，我也可以解释成这是一个动作，就是你要敲嘛，这是动作。那这个修字也是有这三笔啊，修。所以在书里面写四也，从三修身。修是用这个修做身，所以它是一个形身字。那既然是形身字，这三是什么意思？形身不是形嘛？形不就是意思是什么？你要做，对不对？修东西你要有动作。然后也有这样叫做毛丝化文。毛丝化文的化，刚刚讲的都是比较大的动作。那在文字上面画画东西要一个一个的画，不是要做动作吗？所以这是一下两下三下，一直做很多下。另外一个甲骨文这个四，这个四，很多人都解释这个解不通。有一天我到庙里面，我看到那个道教。道教各位看，那个祭司到最后做什么？水井四壶灌顶，做什么动作？拿一杯酒，有没有？这是什么意思？他不是只有把酒拿出来洒酒？天空当中所有的灵洒。完了以后，灌，这些动作是从古时候到现在都是这样。所以什么是事？很简单嘛，皇帝是天子，你做好事情了，皇帝赏赐你东西呀、啊，一件两件三件。如果我这个推测没错的话，这个字是什么？这个人要做到，要什么？一修、二修、三修，这是修道。所以把它放到那个甲骨古词里面，你可以说：哎，这个王来这边导引别人做事，我也可以说：王到此地修道。意思完全一样。你有道，本身有道才可以导引别人。所以，或许它代表得胜之人能够导引他，也或许就是自我修。所以我不认为它是两个一样的，它是两个不同的。这个就是修道的意思。所以对老子来讲，修道是天人合一。人是大家都一样。为什么我这样讲？因为在《尚书》里面讲得很白嘛，舜何人也，禹何人？有为者亦若是，舜是圣人，那有为者亦若是，修道嘛。所以，当你修道进入到另外一个状况，就是那个有道德的道。
你如果没有能力修道，你就是走人行道。这就是老子的意思。所以人行道有人的办法规范，你要守。你修道了，你要走到天道，天道有天道的办法，你要知道。所以老子的道是涵盖形下跟形上，而这个形下形上不是哲学家西方哲学家讲的思想，是行为。中国人在3000年4000年前就比外国人早走了好多步，但是我们自己把它给丢掉了。所以呢，天人之别，我们就回来讲。那老子可以在竹简里看到老子修道，当然可以。这个是通行本，大家都会背。自虚取守静如，万物并作无以观复，无物云云各复归根。这是我们现在念的。竹简怎么写？自虚，对不起，不是这个字，是字，是一个鸟下面到地。自虚恒也，不是局。寿终。为什么我写这个寿？他们都写这个寿。对不起，因为那个字旁边就是一个单，就是以前打猎用的那个弹弓，就是这个。这个是一个单，然后这个是一只犬。你去打猎要有工具，要有狗，所以不是寿。如果一定要赶，其实是狩猎那个狩，是狩也。手中啊，要独眼。你看到那个字了以后，就对不起，不是手静读。你捕捉猎物要静吗？是外静内不静啊。所以修道的人知道虚，对不起，你看他坐在那边，他一点都不虚，他里面可是忙得很。所以他才会用这个瘦啊。自虚恒也，意思也不是自虚己。自虚就是你怎么样？你们还记得我们在讲恒先？恒先无有，有没有？我不知道各位还记不记得？我们讲恒先无有，不净虚。恒是什么？古时候的恒这个字不是这样写，恒是上面一横，下面一横，一个月，一个外。那是什么？古时候的人祭天地、祭月是要到外面去，所以他用什么？用日跟月的存在代表恒。因为对人的生命来讲，人都烂了，都死了，死了死在了，月亮还是每天起来，太阳也是每天起来。对人来讲，天地的存在是恒常的，所以。古时候人用日月代表天地的永久存在，所以自虚，你就会到达一个境界，就是天地存在的那一刹那。在那个之前，什么东西都没有，所以叫做恒先无有。所以自虚，你的大脑人到达一个恒的状态，这个状态就是产生万物的时候。我告诉你，老子是把人当作一个特殊的工具来看待，它是通达这个宇宙世界的一部特别的机器。你如果知道怎么样修道，你就会走到这个宇宙出生之前的状态。这就是老子要告诉你，所以叫做自虚恒也。你到了那个状态之后，你要守中。你就要去看，先看，要独立，要认真的、持续的去看。如果你能够做到，万物方作，不是并作，这是一个方，它用的就是方，
就是它在你那个修静的时候，那个幻境当中的那个幻围里面，东西就会跑出来。你如果相信这些，预言就出来了。预言为什么会成立？为什么我们看到那些预言会成立？那一些人就是这样，他很关心这个世界，我们这个国家再下去会怎么样？他修道了以后，他想念这件事情，他专注的去观察这件事情，东西就跑出来了。哦，这一代会这样，下一代会这样，下一代会发生什么事，他就把它写下来。对，修道使人的时间走到了一个宇宙非常奇怪的地方，他能够看到未来，可以看到一切。居与虚不也，居这个居字，其实现在我们写成居，这个是一个诗景的意思，在古字里面就是一个人下面一个古，在竹书里面呢，怎么解释这个古呢？古就是故，古时候的故，叫做有为者也，跟我们知道的古完全不同。古代的人看这个古字叫做有为者也，所以这个人是怎样？他是努力的去看这些事物的变化。虚是什么？这个虚字就是刚刚那个业字，我们现在是写三点，它是画两下，就是那个有德的人在那边努力的持续的去看这个相，去看它怎么样，怎么样复。因为在古人的观念，东西出来了以后就会成住坏空，这是用佛家语来说，就是你就会有一个来来去去，有一个缘，所以叫做天道圆圆，无物于云，这两个字差多少？天道圆圆，圆圆是什么？各位要知道，这个圆上面是一个圆，下面是一个顶。顶古时候是多贵重的东西，顶在天子是通天之，在无私是通神之意。天道云云，你可以用现在的话，天道运运。一个天道就会在宇宙这个当中显现出来，而且会不断的转。各护其，我们这边跟，对不起，其。它是该怎么样运作，它就会这样子运作。你在那边，你就会看到所有事物的运作。我这样解释，你等一下就看下一句，你就会看出它的道理。所以老子的修道告诉你，他不是告诉你怎么修，他说你会有这样的现象。这就是我刚刚跟各位讲，修道的方法丢掉了。老子书里面没有提。我们现在，我们不知道古时候有没有，他只告诉你修道会可以有这个现象，就是这样。我刚刚在这边讲半天，我有写了，所以你看这个设定这样，你看一个单，然后一直走，这个虚是这样。所以中国文字现在问题就出在这边，我们对中国文字的了解已经断根了，现在只有少数的文字学家有兴趣。现在学生也要教他写毛笔，哎呦，写这有用吗？哎，不要想说学古字，但是人的世界呢是越来越简化，所以我们当然也没有办法。可是。我们的文化特色就是我们的文字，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。我们的很多观念是依托在这个文字。中国的文字象形只是会议行政转述讲，所以第一个就是象形。我们所有念书人都像艺术家，每一个字就像一幅画。这幅画，举一个例来讲，想。就是这边，乡下的那个乡，各位知道吧？乡，
其实那个想字呢，是这边画一个人，这边画一个人，两个人对坐，中间是一个食物的罐子，就是那个以前那个煮食物的豆，就这样。同样一个字衍生出什么？香，后来没有办法解释了，解释不清楚，下面加一个食，就变成享，享用食物。这个字原来呢就是享，可是享又可以跑出什么？卿，卿大夫的卿，就是后来，原来只有这个字。原来这字是什么？就是我们刚才讲，它就是象形嘛，它画一个画的。你今天如果是天子看这个字，我就是那个互画的这一边这个人，那一个就是我要找来做宰相的那一个人，所以呢，我要找他来宰相，我请他好好请他吃一顿，拜了祖先说我要找这一个人，找来了我请他吃一顿，所以坐在那一边，这个字就是相，对不对？你如果从下面的人来，皇帝找我来，我是右边那一个，刚刚天子是左边那一个，我是右边这个。他找我来做事，所以我得到了一个职务，这个叫什么？卿。一个图画看你是在右边还是左边看。这中国字是像，其他的方法都是辅助的，用哎呀要有声音，要有个什么东西，所以你怎么去解像？解相之权或得相之偏，修道的人得相之权，一般人得相之偏。所以很快你就看到这个相在字上面越来越扩大了以后，我们来看这个字也都是一样的。古时候的字不打标点，不打问号，你要自己会念。我们来念这一段给你们看。这一个是通行的，前下刚刚我们有用过，因为这里面其实有很多东西可以解释。我们时间有限，我只解释这一段。老子里面是写成这样，我把前后都删掉，就这段。故有无相生，就是我们刚刚一讲的。后来的学者都说：“哎呀，这个就是一种观念嘛，相对嘛，这个世界就是相对的，有高就有下，有穷人就有钱人，所以有无相生，难易相成，长短相形，高下相倾，音声相和，前后相权，很顺吧？”老子书怎么写？竹简怎么写？王之相有。我把标点标给你看，他用的字是这个字，有，不是有无吗？他用的是这个无，是原来的字是王，就是我们刚刚讲不作为，对不对？有王之相生也，对不起，我念的不是相，是相。这个有，我刚刚不是讲了吗？三子有是表示一种有意志的、有规划的，还包括从规划一直到运作到完成的。这是原来的有，王我刚刚不是讲吗？就是把工具放了，不是没有，是暂时不做了，不作为。无知相生也，相这个字是什么？本来在这个甲骨文里面，在更早的字里面，这边本来就是一个木，这边是一个已经，所以我们现在写并没有差太远。木在以前的时代，木是非常重要。做一切东西起工是干什么？我们盖房子、做桥梁干什么？全部都是用木头。所以木不是只有木，木的更深一层意思就是建设，就是力，把事情制度建立起来叫做木。所以像宰相，像什么？看什么东西要建立，用眼睛。我找你来当宰相，不是来那边吃饭喝酒。你要看国家要建设什么东西，所以叫你来目力。所以是相，就是要看。好了，有无相生，你这个
原来的字，连动都不用动，也不用通讲，什么都不用，你就给他看。有是有，就是有作为的意思，是不作为，看我该做的事。不作为的人看到有，就是你该从无变成有，所以叫做念法是有无之相生。看了后，人拢啊在走，我无走，意思说，所以难易相成，难一样嘛，易之相成，所有事物为之从易。累积很多易事情就做成了，所以难是易之象征。做易的目的是为了要把困难的事情做完。长短，对不起，它不是用短，是用端。那个字就是跟这个几乎是一模一样的，它上面是有下，下面会伸。你如果去查考这个字，这是水草。因为水草才看得到，你们看那个水草长在水里面，当很小的时候，根是往下长，上面是往上伸，所以往上伸，那个根往下伸，代表它开始生长的端叫做端点，所以我们端就是这个字再加上一个力，变成端。他们用声音去讲，说短嘛，因为你就是长嘛，对不起。长嘛，所以相对的就是短，不对，是长是你刚开始发端的时候，我要长成什么样子的标准，所以叫做长端之象形也。要不要通讲？都不需要通讲，这些字全部都有意义。高下之象形也。就是一个杯子或一个容器，那个高那个口圆在那一边，我从下面要一直给它加水，所以就是加到这边就盈了，就满了。所以高下之象也，阴是盛之象也。阴我们现在念阴，在当时不是阴，阴也是两义。阴是什么？义，这是一个人。心中有一个意念，我们通通把它叫做阴生，说哦，这个是肾嘛，肾跟生很像，是通讲，所以这个是阴，这个是生。我才不相信，阴就是人民的意念，人民的意义，人民的欲念，肾就是圣人治理圣人，象何也？我怎么样去买？怎么样带领他们适当的满足？所以叫做义，甚至相合。对，先后之相合。有人在前面，我要跟着他后面走。你看到那个日本人来台湾旅游，前面那个都是拿一根旗子，这个先后之相合。这样一解释，通通不需通讲，意思全部。所以，当你用了这个意思之后，你就会发现，老子是很拘谨的，在人世间的事情，你都要有个标准啊。这是有作为的，你不作为的，你要作为啊。你喜欢找搞易的，你要想办法把它变成难的、啊。你要从简单的做，你最后你要做难的事情。你事情一个事情要开发，有个端点，你要想办法让它长大。是不是？你说矮矮的，你要想我是什么东西要把它变大，一样啊。政治你就要让满足人民吗？老子叫做无为吗？没有道理啊！我们这个两千年来都把老子给丢在垃圾桶里面，随便我们去解释。所以老子表达的是什么？你在观天象，体天道，要导引人采取积极的作为，这才是老子之道。你看他用的字，你看他用的句子，
也不需要像现在学者在那边通假，这个字是这样的，通假个鬼，我才不相信。一个人念书人在古代对文字的尊重，我们当然不排除，我们自己也知道，写一个文字写到这边忘记了，可是急着要写，怎么办？哎呦，这个字忘了，写一个自己可以辨识的字塞进去，最容易的就是生，对不对？可是当你一篇文章，古时候的文章，你到处都在那边通假，这个字跟那个很像，对不对？你把那些古代的人都看成幼稚园。对不起，我可能讲过头了，所以我们可能没有办法讲太多了。所以我又说，老子是基础。我今天本来要在讲现代人应该怎么样用老子时代，我们应该怎么修道，可是我看好像来比现在是几分了，已经9:40。没关系，我们再找个机会讲，我略讲一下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的社会是一个或劳心或劳力，其实就像孟子讲，就天下之通义。因为现在的人没有办法，因为在老子的时代，劳心者才有能力修道。所以道家很长的时间就是说，你有能力修道吗？你如果自己没有财力，你怎么修道？你没有办法修道，你就走人道。这是古来道家的道义，就是这样。所以管理者，以前的管理者是全民养的，所以你这个人，你在上面的人，按照老子的意思来看，就是你的作为是什么？你就是要能够修道。你能够看到灾难的发生，你能够看到未来的，你应该给人民一个毫不迟疑的指示。人民相信你，你就应该努力的，人民就应该努力的，我该做什么就做什么，就是各就其位，努力经营这个社会。这就是原来老子的本意。所以现在人。更不可能这样。现在光是领薪水，你看22K，大家都快要昏了。所以筋骨之别，过去是永远的管理阶层，现在是流动的管理阶层。所以你们要知道，你们在社会上，你既做被管理者，也做管理者。所以你做管理者的时候，你怎么办？这就是各位要想。那现在我们没有修道，我们没通神，该怎么样？这个时候就要好好的用传统所谓的儒家思想概念，要积极的入世，对不对？这是我的大略说法。其实这里面当然有很多作用，所以我讲的意思是，努力在奉献呢，在为奉献，就是各安其位，努力奉献。然后呢，天人之别就是用壶跟知己。我们刚刚本来我要讲壶给你们听，现在时间太紧，我是越讲。修道的人就会知道什么叫做壶，就是你在相中你可以看到有一些相出来。所以各位，如果你们还记得现代本里面有讲，用一个什么，有一件事情要发生不好。我就用另外一个仆来镇压他，对不对？你们还记得那一句话吗？我现在一下子太急了背不出来。所以仆是什么？仆就是你能够在事物没有发生，你就知道这个事情是这样。然后我知道用另外一个方法来处理的。所以圣人可以坐在那一边，好像没做事，很多事情不该发生不会发生。这就是众护众人之所过。这一个现在人几乎是办不到的，所以办不到怎么办？就是知己啊。在儒家里面讲知己，那人道的知己是什么？对不起，你就要渊博广博的知识。
你用一大堆的心理学，用一大堆的知识去看这件事情是不是该这样做，你只能够用人脑。所以小孩子出来不能修道，他也没有能力，你也不能让他修道。你修道了，有钱了，你也不知道他修道为什么会修得成，修不成，因为方法都不见了，怎么办？他在活在人道里面，你知道用儒家的办法，努力念书，从小就知道，有资金，就是孔子的办法，用途的老子的办法。刚刚讲的，我稍微再花两分钟讲一下，只讲一个字，就是围绕日水的水。我也跟各位讲，两千年都错了。这个损字，它写成这个样子，这个样子是什么意思呢？上面这个东西是这个，甲骨文是这个，因为下面就是器皿的名字。到了楚国的时候，器皿的名字写成这样。上面那个圆圆的，就是这个器皿里面的这一点，在甲骨文里面经过很多的学者考究，这个叫做什么？血迹，割的滴血，有没有？迹，这表示我的诚心，我的诚意，通神，对血迹。这个字是内，所以这整个的意思叫做内蓄。内蓄是向内心体察的意思。非常的虔诚，不然你干嘛滴血？所以为道者日，现在叫做水。对不起，是向内体察，每一日每一日的向内体察，怎么样？我们现在人又把老子搞晕了吧？所以学者日益都没有问题的。你如果在人世道上学东西，本来就是要越多越好。可是你如果闻道，就要一天一天的往内求，求之又求，以至于不作为。什么叫不作为？两种，一个就是我已经有办法知道的事情，我先一步就能够把它处理掉，我为什么要作为？无为而无所不为，又是这个字，这个意思是什么呢？很转折，但是我告诉你他的结论，他的结论就是说，你这个本来这个开始的时候的不作为是我可以不作为，可是这个不作为要修到怎么样？我连想要不作为这个念头都没有了，这个叫做无为而无所谓，我们又通通弄明了。所以这做到最后，你到了连要想说我不作为这个念头都没有了，这个叫做什么？绝学。你看，它不叫做无忧，叫做亡忧，叫做绝后面这个字，学无忧。想要没有忧虑的这个心都不用了，你就本来就没有忧虑了。所以这整个句子写的是，这个整段写的就是修道的境界的层次。如果各位有兴趣，我们再找个机会详细的讲。所以呢，我们现代人的这个世界非常重要的是自我价值，是开始你认识我自己这个命的价值是从四命开始。可是自己要四命，先要父母管。我本来这一段要告诉各位，下一代的教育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小孩子是不懂，你只有父母亲能够教育。我们这个社会的大人教小孩，一开始不要侍命，侍命等到你年纪大了，你开始做事了，我们还没有足够的能力去修道，那怎么办呢？你是像我这样退休了以后才想要修，修道要修到什么？侍命，所以它是一个过程。所以我们可以把这样的一个过程放到我们现代社会来做，那这里面就一定有人，如果我们渐渐把方法建立起来了，就有人能够像我们一开始讲的那个意义，特别的能力，你可以
去帮助这个企业社会，对不对？因为刚刚讲的这种概念，所以现代的不管你什么年纪、什么年龄，既然我们的祖先告诉你，他们的经验，人是可以通往的，人的生命是不死的，因为你祭拜祖先，祖先还会来跟你沟通啊，所以你自己以后也要跟你的子孙沟通啊，所以你活着的每一天都非常重要啊，你不是说我老了反正快要死了，现在感觉活定了。对不起，你每一天都是生命，有它的价值意义。所以苟日新，又日新，日日新，这就是传统儒家在讲的。没有一天你应该放过。所以年轻的时候要学怎么样入世，年纪大了有能力了要学怎么样出世，这就是。今天讲到这里，对不起，超过太多时间。